台湾上尾一座核电机组核三厂2号机5月17日停放，外界关心这电够唔够用。在野党提出核管法修正草案，要甲电厂40年的安全年限延长到60年。经济部长郭志辉表示，若准修法通过，会依法执行。5月17号以后，你看我会不会涨价啦？如果电价有涨，5月18号那一天电价有涨，我下台。强调电价无可能是出现变动。经济部长郭志辉提出积极性的解释，因为到伫这个月17，全台最后一座运转中的核电机组核三厂2号机有价2亿。外界对电力广告甲核电厂延役问题是真烦恼。我想请教您个人的意见。是核三延役，核三延役吗？核三延役有3个原则了。如果这3个原则可以大家都可以同意的话。我就是执行。经济部强调，核电使用3大原则，包括核安、核废料处理，也有社会共识。目前伫今年底有计都会完成核1、核2的大设都准实施，也搁较有空间应对后手监视延役的议题。不过，在野党团提出核管法修正草案，有计后礼拜就摆入议会议程，并删除。要将核电厂40年安全年限延长到60年。我们经济部长讲话算不算话吗？讲话算话还是耍嘴皮子吗？经济部长能够讲话不算话吗？只要在法律的规定之内，我讲的话都算数。我们这边可以做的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只要一通过，那么事实上我们就可以去定这个燃料棒，每一次都不一样的，所以要16到18个月了。经济部长郭志辉强调，一切依法依规执行，对延役到60年的可能也做充分的准备，将有操作核2、核3经验的人才留落来应对状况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